嗯，以前买的鸭翅好吃是吧？有什么好吃的？嗯，鸭锁骨已经吃过一个了，这是什么？这鸭翅，他们的包装好精致。就这个刘蛋蛋一下给他卖了5000单，就这个。3个大哥都不是一个地方，那就不是一个地方。那给前榜3点关注。这个是叫什么？这个叫鸭，这个叫这个叫鸭啥？这个叫鸭翅。哇，这个鸭翅好大！好吃。你们要不要？要的话，我联系一下他，我小号上车，到时候好不好？刘店长卖的最多是吧？行。鸭翅也吃了，鸭舌也吃了，啥都吃了，还有啥没吃？我看看啊。哇，这个，哎呦，这个是鸭掌。有一点点辣，舒服。你给我走开，豆宝，不是你的，是我的。要是吧？要，到时候我给你们上车。这个叫鸭啥？这鸭啥呀？这是鸭掌。尝尝啊！喂，我先替你们尝尝，来。上车不上？他给我寄了一箱，寄到龙马公司了。那龙马公司也不知道给我弄哪去了，结果人家又给我寄一箱。你知道这一箱多少钱不？这品牌方真大方，包装非常好。我的妈呀！终于找到一家可以了。卖的时候没有样品哦，对我不能吃完，我还得卖呢。这个有点辣。哎，那个来来哥，这是来来哥的产品，哥哥姐们，来来哥的产品。来来哥是哪里的人呀？福建的是吧？哦，我知道了，福建。我上次去福建看那个谁，就那个去拜访一个那个大哥，他给我买了这个鸭翅啥呀？他们家这个比较出名。
福建什么最出名？福建都打洗手，我洗过了。